面膜我觉得是他们的，不是你的，是不是小雨的？不是我的，不是我的啊，不是我们的。我也有脸好吗？我就是偶尔也保湿一下。哎，那我就错了一个，那还有一个是啥呢？还有一个就是那个豆汁儿，豆汁儿不是我的，豆汁儿是谁的？我的啊，我不喝，我喝不了，但是我一直想让那个小九体验一下。豆汁儿你喝过吗？当然喝过，爱喝吗？爱喝，真的吗？真能喝呀？你是掐着鼻子喝还是直接就能喝呀？就是能喝，甜的嘛。直接喝，什么甜？那是豆浆。何老师，家长一直以为豆汁儿是豆浆。来吧，分一下吧，好不好？可以。是要拿杯子吗？咱们到这边来。完了，这个屋子再多香水都没用。好恐怖啊！哦，不是他们在叫了。你看看是不是？哇塞！我已经开始屏住呼吸了。哦，能喝的是吧？能。家长，但是能喝，但是没必要。你说，很特。哎，不是说甜的吗？为什么它的味道要咸咸吗？咸的是吧？哎，这有点像酸菜汤，又咸又臭。尝一点。因为这个是老北京的小吃啊。可以啊，何老师是喝过的。何老师喝完之后，感觉回忆起了一生，就是我。你不是说你能喝吗？你喝，一口是能喝。就是不要呼吸，然后不要回味，酸的喝的时候是 OK 的，你不要去闻它就喝。酸菜汤，抖了一下。多提神呐！酸菜汤是什么？脸越来越白。现在我真的是，我拿走了，我帮你放冰箱里面啊。那我们下面就到小雨的吧。啊，来，你们两个去。哎，我们轻松。有，慢点。豆汁喝的上头了有点。来看看。哦，好，这么多东西啊，丰富吧？那刘宇会煮饭吗？刘宇会一点点。他爱点的。我爱点东西。小雨是美食家。但我很感动是他们冰箱里有很多肉啊什么，这对晚上就有饭吃了，不然真的是。哇，好难选啊！这个其实对他们来说比较容易，因为他们一起生活。这应该是我们的。是这个粽子是我们的吗？好像是我们的。看不出来吗？这太难了。我们有太多东西了。哎，你们看仔细一点，这个是什么？哦，龙虾，我们家应该没有这玩意儿。要小龙虾。我觉得这个不是。刘宇不会往冰箱里面放什么，你们看一下。但是有很多是我们其他人放。哎，等一下。你没发现吗？这是什么？因为我们印度文没有任何一个人放护肤品在冰箱里。哎，我会，为什么不会放？因为我们用同一个啊，因为什么菜会有味道，对，它有味儿。这什么？看一看。我没看过这个。这是什么？蛋白吧，胶原蛋白吧，是你俩的吗？我觉得这应该有，就是蛮有可能出现在我们家的。还有什么？小九，你看我每天早上会拿什么或者不拿什么？他每天早上会拿什么？会拿劲儿，会拿铁，拿铁，每天要喝拿铁啊。花生 peanut， 馒头。我们家有馒头吗？不会吧？哎，不对，这个是馒头，这个是那个棉花糖。这个我们家应该没有。搁在这儿可以当假腹肌。我们3个了。行，关了，关门就算。他们有错的。好，拿的啥？棉花糖、护肤品，然后还有小龙虾。好，第一个小龙虾是不是？是我的，可恶！是我的，我一直放那儿没给。你刚加进去的吧？不是，1个月了。我每天都开，为什么没看到？在冰柜里，在那个冷冻区。好像还是我跟你一起拆的。他跟你一起拆的。对，买过来。真的。棉花糖呢？是我们的吗？我的。
什么情况？这个不是你的吧？这个不是我的，答对了一题。这是嘉哥的吗？这是什么？芦荟是我的，是我的。哦，是它就放回去，小龙虾也是。吃吗？哎，我觉得先放在那儿吧，让它解冻吧。晚上我想吃。哎，可以。可以啊，先解着冻。几点开饭？这个马上。好着急。你们 Into One 那个冰箱里头最常放的是什么东西啊？最常放的。这样，让小雨来稍微剧透一下，你就跟他们说，他们刚才有找对方向吗？你们刚才拿出来一个什么小小的东西？哦，这个不是我们的。是吧？你有看我喝过吗？没有，你前面拿的3样全对。因为我们 Into One 没有任何一个人放护肤品在冰箱里。我觉得这应该有，就是蛮有可能出现在我们家的。花生 peanut。有一样东西是大老师特别喜欢吃的，什么小吃的？脂肪特别高的，脂肪特别高。脂肪特别高的。对，嘉尔帮我拿，有没有？是什么我都不知道。是不是这个？是吧？哦，心若在，家儿就在。哎呦，真的好兄弟，是不是？我就知道是这个花生。这个不应该在你冰箱，应该在你包里。对。大佬你是爱吃这个麻辣花生是吧？我就知道。可这上火哎。我是，主要就是上火。大老师，我有个问题，我觉得你这个喜好蛮特别，你还有什么就是不吃的东西吗？臭的不吃，还有一个就是我特别不喜欢那个，比如说现在好多煎饼。煎饼就是煎饼，但是它往里搁了好多辣条，什么炸鸡块。我真的有一回买了一个煎饼，我拿到的时候跟捧个花一样，你知道吗？就是那个煎饼里头有太多东西了。然后因为现在好多人就是喜欢把一个纯粹的东西加工加包装，对，就是那种。然后我特别反感那种吃的，对。比如还有什么烤水果，水果已经很好吃了。居然还要烤水果，我最开始听那炒冰淇淋你能接受吗？炒冰淇淋何必呢？炒冰淇淋还不是炒很好吃，真的吗？我没吃过。它不是用火炒，它是像炒一样铲，它其实就是混合在一起。我有问题，我真想知道，为什么烤冷面是热的？啊？因为冷面本来是凉的，你烤完当然是热的，但是它的名字是冷。哦，真棒哎，哇！按你这个说法，就是说我们早餐不能吃什么，晚餐跟午餐，对不对？那午餐肉是不是不能晚上吃？午餐，那晚上也不能吃红枣了。对呀，是不是？我没想到这个。我们可以拿这些解决所有问题。我有几个比较感兴趣的食材，想跟小雨聊一下。好。就说这一片都是你的，可是我看都是甜品，都是无糖的哦。你爱吃甜的是不是？我超级爱吃甜，几乎每天差不多凌晨或者11点多会看到他在那里一个人做，然后吃东西，吃这种东西，因为一整天白天他不吃，但是晚餐就忍不住了，吃夜宵。对，只有我一个人吗？